那鱼腥草放进去，我们再煮多长时间？1分钟，1分钟都要倒进去吗？对，好的啊就是老的鱼腥草就是1分钟，嫩的就是冲泡。那在这个季节，如果爱感冒的人，你其实都可以喝这个茶来预防，甚至有的人感冒在咳嗽的时候喝这个茶也是可以的。那茶行了，好，可以差不多了。关火了。那您说这个感冒咳嗽，它分这个风寒还是风热吗？还是有症状就都可以来用呢？风寒就是用它，但实际上，因为在这个节气呢，一般来说感冒一开始的时候它都是风寒，然后有咳嗽的时候它也都是风寒咳嗽。哦，这个呢，即便是风寒咳嗽，它到后期转化为炎症了，也是可以用的。因为它有鱼腥草来进行消炎。差不多这一杯就可以了，就是1剂的量对哈。对，其实鱼腥草大家真的去试一下它的干品泡茶，你就会知道跟大家想象的不一样。你现在喝的都是葱味儿，对吧？其实没有鱼腥味儿。